为了协助弱势族群提升职能，高雄市多家的企业合力捐赠工具设备给方舟就业服务协会。这些设备将用在庇护工厂、生长农场及日间照顾服务的职能强化课程，帮助身障朋友、街友及药瘾者进行训练，以稳定衔接就业职场。有人拿起割草机练锯，有人抱着鼓风机发电机。高雄市方舟就业服务协会的学员站成一排，陆续走上台，而手里拿的都是多家企业联手捐赠的工具设备。我们感谢你们支持与肯定，一起携手我们。爱心企业不仅捐设备做公益，也亲自讲解电钻等工具使用原理，并请学员下场练习，以提升操作能力，假以时日可以顺利衔接职场。好，轻轻按，这样就锁紧了。透过捐赠的这些产品呢，然后让这些孩子们、好朋友们，他们可以简单的去学到一些基本的技能在职场上啊，在制造业啊，或者在工程上啊，都有许多的帮助。就是训练我们身心障碍朋友，他们在使用之后，他们能够跟市场去做一个接轨。好像我们之前在农场有训练一个街友，他就是用除草机，然后之后他就在一般的就业职场就是从事除草的工作。方舟就业服务协会长期协助弱势及身障朋友就业，除了媒合餐饮服务业之外，这次多家企业支持，合力捐赠割草机、鼓风机、热风枪发电机等设备，鼓励学员认真练习，接轨就业市场。透过这样的陪伴跟指导，他们其实是可以学习的。那当然一开始可能不太熟悉，或者是会担心，那这个都是每个人都是要经历过这个过程，就是慢慢的练习，然后学习，然后勇于去尝试。那一样，我们的身心障碍朋友也会需要这个过程。熟能生巧，这我们工具机都很简单，都很单纯的东西，你只要常常操作，你就会。只是说有一些安全上的问题，要去注意。会有帮助。怎么说呢？在农场实习一段时间之后，我觉得工作量虽然很辛苦，可是我觉得能为农场做一份工作真的很值得。方舟表示，获赠工具设备不仅是物资的支持，也是企业公益与身障团体合作的典范。协会将会善用这些工具，训练媒合更多的弱势民众，让他们学习一技之长，拥有更大的职能发展舞台。匠心技能，共创未来。新高雄新闻陈前忠、王思武采访报道。